哦，这些东西弄好哦。那跟大家报告一下，我们的服饰部现在又成长了，谢谢大家的关心。那所以我觉得对员工要好一点，所以馆长去订了一台车，然后以后给小雨跟他们这些美编哦厂商外出洽工也好，拍影片也好，出去外面联络事件也好，一个公务车哦。但是这台车实在卖的太好了，所以要等半年啊，一台要270-280万哦，顶配哦。那目前为止，他们是这个商务车。那目前为止呢，是还要等6个月哦。那我想说，Toyota 公司可不可以行行好哦？如果Toyota的业务哦，有看到这边的话，看能不能就是给馆长快让韩国瑜先给我车吧，选总统救台湾，反对共产党统一。中国500年必有王者兴，那个人就是韩国瑜，一个中国就是中华民国。蔡英文下台，韩国瑜上台，台湾发大财。支持韩国瑜取代习近平，韩国瑜走进去，习近平退下来，中国发大财。好，我们再抽。好，这个就是我的未来的这个服饰部门他们的车，那现在要等半年。那各位业务行行好哦，如果有车的话，赶快交给我，因为接下来他们每个月份都有要出去拍摄，要需要用车哦。那小雨现在那台车，一般的老板怎么管，我管不到哦。那我希望我不管是我的美编、我的摄影师、我们的设计师、我们的厂商做到这台车，大家出去是工作，那也是一个非常放松，所以我买这个老板的坐车给他们坐。那当然我自己未来如果要出去接一些工商或是出去办事情，我也会坐这台车哦。除了现在我现行的 S550，还有我年底要买的750Li 之外，那这一台就是第3台车了哦。那这台主要是给我们的主管，或者是说给我们的这个美编组，他们出去的时候可以坐得舒服。因为有时候可能要跑彰化，那彰化比较远，那我也是希望一个安全系数比较好的车，然后他们可以坐得比较舒服。然后最重点就是这样子哦。那所以说我决定就是买这一台，然后给他们一个比较优渥舒适的一个环境哦。那公司现在有赚钱，赚钱很简单，就是回馈到员工身上，然后继续投资我的产业。让我的产业可以多元化，然后成为台湾的一个我的希望就是一个真正的一个良心事业，然后可以长长久久的帮全台湾人服务。那所以我现在还在思考，那中立馆我这2天会下去，会拍给各位看，我会拍给各位看这样子。然后我也希望未来可以增加，我先跟大家报告，今年没有问题的话，我们公司开始会有尾牙的哦，以前都是没有的。那因为什么呢？因为我们每一个月都在吃尾牙，我们每一个店每一个月15号我们都会吃大餐，绝对不亚于你去外面办尾牙的钱，而且1年办12次。那今年我们的企业有获利，所以我决定除了每个月该吃的该喝的不会少，绝对不会少之外，每年还多开一次尾牙，那这个又要多花200万。那以我目前的人数，那松力店开的可能要300万，以我下面的员工数而定哦。那有这一些的成绩，我们就是要跟员工来犒赏他们哦，这是我未来的一个计划。一个里程碑哦，不管是我的做人，不管是对社会、对粉丝、对自己的员工、对自己的股东，我希望都有个交代。因为我还是觉得人死了只剩下名字了。你在世的时候，你贪恋太多的钱财，赚再多钱也是吃饭拉屎而已啊，对不对？所以我觉得活得快乐，活在别人的尊敬当中，是我觉得最快乐的一件事情。今天晚上谢谢各位的陪伴，谢谢各位的关心哦。那请大家密切注意我接下来的行程表，明天有空再跟各位来聊天，明天有空再跟各位来一起玩游戏哦。
因为最近实在是比较